小小竹排江中游，滔滔江水向东流。81岁的李双江已经在公众面前消失太久了，不少人开始担心他的身体状况，但更多人却抱着一种幸灾乐祸的心态在等李双江的下场。不可否认，李双江的艺术造诣绝对值得赞叹，但在生活和家庭中他却是个失败者。他曾经因为相差27岁的师生恋引发轩然大波，被视为老牛吃嫩草的典型人物。然而让他彻底名扬天下的则是7年前的李天一案件。爱子李天一的案件让轮流发生性关系成为网络热词，也让李双江成为四大名爹之一。子不教，父之过，一代歌王从此名声俱毁，成为教育界反面教材，沦为全国的笑柄。大多数人并不知道这位老人在艺术上曾让多少人望尘莫及，都只等着看他的晚年有多么令人唏嘘。那如今已经81岁的李双江到底怎么样了呢？一切的幸福和不幸都是从1988年开始的。那一年，李双江已经是名满天下的军旅歌唱家，在总政歌舞团深耕多年，英俊儒雅的面孔，高亢雄浑的男高音，使他在事业上步步高升，上至庙堂，下至乡野，都有他的粉丝。著名的西哈努克亲王曾经对他青睐有加，大加赞赏他的歌声。北京颂歌、我爱五指山、我爱万泉河、拉着骆驼送军粮，他的歌曲在录音机里传唱，在全国大江南北，还让他获得了歌王的称号。很多现在已经是妈妈辈、奶奶辈的人物，在那时候都是李双江的迷妹。如果一直沿着这条路发展下去，李双江必然会成为一位德艺双馨的老艺术家。可是1988年，49岁的他遇到了孟歌，这是一段饱受非议的师生恋，两人之间有27岁的年龄差距，又是师生的关系，按照传统的价值观念很难被大众接受。很多人难免恶意猜测孟歌是看上了李双江的名气和地位，李双江却不在乎这些。老房子起火最是难救，已经快到了知天命之年的他被孟歌深深吸引住了。这个年轻貌美的女学生被他认定为真爱。1990年，李双江不顾非议娶了孟歌。1996年，他们的儿子李天一出生。那一年李双江56岁，这已经不是李双江第一次做父亲了。早在1968年的第一段婚姻中，他的长子李贺就降生了，可惜这段婚姻并没有长久，在80年代中期就结束了。之后李贺一直跟着母亲生活，李双江也理所当然地溺爱小儿子。作为和真爱历尽艰辛才得来的爱情结晶，李双江对他真是含在嘴里怕化了，捧在手里怕掉了。他倾尽全力想要给予儿子最好的一切，从起的名字天一就能够看出来，他有让儿子成为天下第一的豪气，因此把儿子培养成为天下最优秀的栋梁，成了李双江最大的期望。只可惜他用错了方法，他的教育方式太简单粗暴，那就是用最好的资源往儿子身上砸。李天一小学就读于中关村第三小学，这个学校有多牛？今年疫情过后，学校的开学典礼上，以下人物纷纷给学生们送来祝福：钟南山院士陈威将军、央视主持人康辉。李天一想学钢琴，李双江就请来中央音乐学院的韩建明先生亲自教他。他8岁那年，李双江就让清华教授方志文教他书法，至于唱歌，更是李双江亲自传授经验。在物质方面，李双江对儿子更是没话说，在李天一不满14岁的时候就得到了一辆宝马车，单单改装费就花了27万。李双江曾经在节目中说过，自己从来舍不得打儿子，每次李天一犯了错，李双江根本下不去手教训他，反而自己心疼的眼泪都掉下来了。不要把儿子得罪了吧，说他很有个性，他很有棱角，那他才叫孩子。说你想让他那么听话，那么规矩，按照你的意志啊，你话就是，那不可能，他不照着你走那是正常的，照着你走他是有病了。有这样优质的教育资源，就算是蠢材也该开窍了。可惜李双江的溺爱最终给儿子换来的却是一身囚衣，父母的溺爱让他有最优质的成长环境，唯独没让他学会敬畏。2011年，15岁的李天一无证驾驶，开着宝马车与人发生冲突，年轻气盛的李天一直接暴打了对方，
把人打得头破血流，年迈的李双江亲自道歉赔偿，才将这件事平息下去。不过显然李双江的出手并没有让李天一得到教训，不足两年后李天一就再次捅出了大娄子。2013年2月19日，李天一伙同几名男子侵犯了一名外地女子，这一下子李双江再也保不住儿子了。就算他再有人脉，再心疼儿子，也不可能捂住这样令人发指的罪行。他的显赫身份反而更加激起了公众的怒火。最终16岁的李天一被抓，判了10年有期徒刑。这时李双江已经74岁了，进入暮年。儿子出事的打击将他推入痛苦的深渊，而网络媒体在报道此事时一边倒地指责他和孟哥，说他们是失败的父母，宠溺儿子，最终害了儿子。这无疑在李双江心伤上撒了一把把盐，让他痛彻肺腑。短短一个星期，李双江两鬓多了很多白发，整个人迅速消瘦，甚至病倒了。他冤吗？其实也不冤。未成年人的犯罪，父母的教育失败占很大因素。不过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这时陪李双江走出阴霾的是一直低调行事的长子李贺。在大儿子李贺的引领呵护下，李双江渐渐走出了小儿子出事的悲痛。李贺劝他养好身体，保持良好的精神状态，等待小儿子出狱，只有这样以后才能更好地教育小儿子，引导他走好未来的人生路。心理挣扎过后，李双江再次站了起来。时至2020年12月，李双江的小儿子李天一已入狱7年了。在这揪心的7年里，李双江一度痛苦崩溃，是大儿子李贺的孝心和爱让李双江坚强起来，对生活重新抱有美好幻想。如今已经81岁高龄的李双江仍在为儿子出狱奔波。有网友爆料，如今的李双江虽然已到耄耋之年，仍在拼命四处商演。前不久还有网友晒出李双江当证婚人的现场片段，李双江身穿红色卫衣，相当喜庆。当天李双江在婚礼上表演助兴，开嗓唱了一段京剧，高音飙得满堂喝彩。不过终究是上了年纪，他在唱完身体就有些颤抖，明显体力不支。抛开儿子不谈，李双江的艺术造诣着实让人佩服。近些年来，李双江每每现身商演现场，都是精神饱满，头发乌黑，围观人群都反响热烈。而早已经是退休年龄的他，仍坚持在音乐学院授课，甚至到培训机构进行指导，为音乐可谓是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如果功过能相抵的话，李双江早已赎清了所有的罪孽了吧。